霹雳哩哩叮，美丽哩哩哩，把我做得个儿干净。Welcome to Lucas Lily Toys。你好，我叫莉莉，我们今天要玩这个灰姑娘的马车。所以这个乐高的型号是41159。我这里是4岁版的灰姑娘，有一个很大的马车，很漂亮。那是灰姑娘，那里是她的城堡跟一个魔法棒。也有一个南瓜和一个杯子，所以这里有南瓜，有杯子、饼干、茶杯子、奶酪、魔法棒，有灰姑娘，有猫，有老鼠，也有马，也有它的城堡。开始了，第一包，这是送你食物。第二包，一颗芒，现在开始建吧。这是我已经建好了，来说一说这个乐高吧。所以灰姑娘有黄色头发，也有两色衣服，有白色 skin， 她的嘴巴是红的。这里是那个马车，所以那个马有金色头发，也有一个粉色座位，座位里面是真的粉色，还也有一个 diamond 是粉色爱心。也有一些花，也有梯子。这里是猫咪城堡，所以猫咪城堡有个金色 flag， 也有一个屋顶是蓝色的，也有一个猫咪这里，也是金色这里，有一个南瓜和一个魔法棒，也有一个植物。这里有奶酪、饼干和一个杯子。来开始玩吧。我的猫咪要照顾了。走马。猫咪，你好可爱。现在来开始抓一些鱼给猫咪吧。我们到湖边了，来开始抓一些鱼吧。耶，我抓到一个鱼，我们带鱼去猫咪城堡去洗吧。还有魔法棒去把那个鱼做干净。霹雳哩哩叮，美丽哩哩哩，把我做得个儿干净。好了，你可以吃了。你把鱼吃完了，好好的。现在我会吃一些奶酪，来倒茶吧。先吃饼干。现在灰姑娘要喝一杯茶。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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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要吃一颗奶酪。那太好吃了。小朋友们，你喜欢这个故事，你就给我留言。谢谢收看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Click here to watch more videos. Don't forget to subscribe.